啊，你超级棒，我们有很多人爱你，你要有自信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从今天起以后，拜拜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从今天起以后，我不会再像之前那样了，好吗？相信自己好吗？我都快哭了，你千万不要再看不好的言论了。你真的要相信自己，我们真的都很喜欢你。加油加油，相信自己，相信我们。大家注意身体，好不好？不要老在网上看那种不好的言论，我们会心疼的。你开心就好，你开心就好，没关系。就做你喜欢做的事情就好了，我们都会支持你的。每当我听见忧郁的乐章，勾起回忆的伤。每当我看见白色的月光，想起你的脸庞。明知不该去想，我突然想要印阳光，那种大屏的或者地铁的印阳，你的电子牌给我一下。谁让我心酸，谁让我牵挂，是你啊。希望你们可以每天都好好吃饭，然后每天都好好睡觉，然后可以每天开开心心的生活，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要找一个爱你的人去照顾你。开心啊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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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你们喜欢我，所以我觉得何德何能让你们喜欢我，就希望以后我有更多的作品，然后给你们，然后就是作品让你们喜欢我。因为你强求，越想强求什么，得到什么东西，反而其实有时候会就是。知道你漂浮的时光，是否你也想家？如果当时我就希望他们，就是我其实我特别希望我能给他们带来一些快乐啊，就是就有可能就是，假如说我在视频上，或者说在那种就是他们看我的视频，假如今天心情不好，然后看到我的视频，就是觉得虽然我很傻屌，但他们心会让他们心情好，我很开心，就希望他们能开心就好。你后悔，你后悔，我不后悔，你后悔吗？我不后悔，你后悔吗？我不后悔，你后悔吗？我不后悔。